大家好，欢迎收看今日湾区。首先来看今天新闻的主要内容。川普走访佛罗伦斯灾区，亲手分发食物。加州新法冲击大，硅谷挖口开发争议延烧。第八届全世界中国古典舞大赛纽约初赛结果出炉。人生如戏，前电视台记者助人也助己。周三，美国总统川普前往北卡和南卡州遭受飓风袭击的地区视察灾情，并为灾民分发午餐。川普南下视察风灾灾情的首站，来到北卡罗来纳州的哈夫洛克，并在海军陆战队的空军基地听取了北卡州长库珀及应急管理局官员的汇报。We will never forget your loss. We will never leave your side. We're with you all the way. And to all those impacted by this terrible storm, our entire American family is with you and ready to help. And you will recover.飓风佛罗伦斯至今已经造成至少37人死亡，其中北卡受创最为严重。We will be there 100%, and all of the folks from the federal government that are around the table, they're confirming it. We're getting all teed up for a lot of money to come down to the area. You're going to need it, and we have it, and we will be supplying it, and there will be nothing.Left undone. 随后，川普来到受飓风佛罗伦斯冲击最严重的城市之一新伯尔尼，慰问受灾民众。飓风令不少北卡居民痛失家园，至今仍有近万人住在避难所，许多人的房屋受到不同程度的损毁。川普还与州长库珀一起加入志愿者的行列，亲自为灾民分发午餐。新唐记者乔安综合报道。最高法院大法官提名人卡瓦诺近日遭受性侵指控，但指控人却拒绝出席国会听证。川普总统也不赞成 FBI 再次介入调查。Very well, they've investigated him, I guess, six times, and they've investigated him for this hearing. 川普认为联邦调查局没必要为此对卡瓦诺进行第七次调查。Well, I would let the senators take their course. Let the senators do it. They're doing a very good job.截至发稿，指控卡瓦诺性侵的加州女教授福特仍然拒绝下周一在国会山与卡瓦诺一同出席听证。If she shows up and makes a credible showing, that'll be very interesting, and we'll have to make a decision. But I can only say this: he is such an outstanding man. Very hard for me to imagine that anything happened. 上周末，福特指控现年53岁的卡瓦诺在30多年前对他性侵未遂。原本周四的卡瓦诺提名表决因此推迟，而民主党早在七月就掌握了福特所诉之事，却没有在此前听证中提出。川普认为民主党在故意拖延时间。Why did they wait till everything was finished and then bring it up？ 国家评论杂志专栏作者安德鲁·麦卡辛认为，如果福特拒绝出席听证，对卡瓦诺的表决就该如期进行。新唐人记者王雨音综合报道。周二和周三两晚。硅谷库伯蒂诺市议会连续讨论该市挖口商圈的新开发提案，支持者和反对者挤满了会场。有民众反对高密度开发，担心如果提案通过，会引发交通拥堵、学校拥挤等一系列问题。同时，加州今年初正式实施的一项州法成为了讨论的另一个焦点。依据加州新实施的 SB 35号法案，开发商今年提出一项新的 Velco 城镇中心计划，经由社区和第三方顾问公司讨论和修改后，交由市议会进行特别讨论。其中一项提案涵盖2923个住房单位和150万平方尺的办公楼。倡议理性发展的草根团体更好故事的居民代表认为，如果开发案获得通过，将带来更多的外来人口。一旦这些公寓盖出来以后， Cupertino 人口会立刻增加20%，这是我们非常担心的一件事。它实际上并不是一个解决住房问题的项目，它实际上会带来更多的交通问题、更多的环境问题、更多的污染问题，还有学校拥挤的问题。围绕 Velco 商圈的开发问题，居民、市府以及开发商已经讨论数年。2016年的大选期间，选民经由公投就曾挡住 Velco 高密度开发。然而，35号法案的实施令开发商重燃希望。
该法案强制地方城市达成为低收入者建设住房的目标，为开发商放行，以缓解加州的住房危机。你知道我们住在 Cupertino 大部分都是single family house， 我希望呢我们能够 provide living options 给 seniors， 像我这样的 senior 我不需要 five bedroom 的 home， 我们给刚刚做事的年轻人，他们需要住房住在他们住在工作的地方。支持重建开发案的人士认为，随着人口增长，城市应该向前看，朝向都市化方向发展，但对于习惯了好学区居住出行容易的居民来说，希望保持目前的生活质量。大家希望就是还能保持更多的 retail， 更多的零售商业，还有娱乐餐饮的面积。我们也希望将来住到 Cupertino 的人能够享受我们现在享受的 Cupertino 的美好环境，而不要说把它破坏掉。库伯蒂诺位于硅谷的核心地带，曾被评为加州最宜居的城市之一，是苹果总部所在地。近年来和其他硅谷小城一样，随着科技业的蓬勃发展，不断面临城市开发问题的挑战。居民表示，如果 Welco 开发案获得通过，将再次采取公投阻止。新唐记者林孝恩硅谷库伯蒂诺采访报道。加州大麻管理局最近召开了三场听证会，考虑允许大麻业者开车到住宅区递送大麻。接着议案受到加州各城市官员和执法人员的联合反对。来看报道。目前有482个成员的加州城市联盟及加州警察局长联盟共同设立了一个网站 stopwanderingweeds.com， 呼吁加州市民上网签名反对这项议案，以保护民众的子女及学校。 Morgan Hill 的警察局长 David Swing 说，抢这些运送大麻的车辆比抢烈酒店更方便又赚钱，但抢劫还只是小事，接着还会有攻击或杀人等事件发生。为了预防跳桥自杀事件，旧金山金门大桥将会从本周开始在夜间施工安装防护网，而施工期间也将减少通行车道。金门大桥计划到2021年减少晚间通车车道，让工人有充足的安全空间安装大桥下的防自杀式威慑系统。晚间车道关闭期间，双向车道至少有一个车道会保持开通。车道关闭时间定于未来三年间，节假日除外，周一到周四晚上9点到早上5点，周五到周六晚上10点到早上7点。防护网将会安装在人行道下方20英尺处，在桥梁两侧向外延伸20英尺，而且防护网末端的地方有向上弯曲的设计，防护网的材质由不锈钢丝绳制成。电子交通显示牌将会提醒司机车道的关闭，并定期在 www.goldengate.org 上发布交通警报。目前工人正在金门大桥下铺设安全网安装平台，整个工程耗资2亿多美元，预计在2021年完工。大桥方表示，不锈钢绳子做的防护网尽管能够挡阻跳桥的人入水，但也可能让人受包括骨折等重伤。新唐记者古新月综合报道。接着是今天的湾区简讯。美国林业局19号宣布，7月27号爆发的加州史上最大野火牧场大火，在燃烧超过7周半之后，终于被完全控制了。大火烧过了近46万英亩土地，烧毁了157户住家和其他123个建筑物，一名救火员在救火中死亡。大火造成临近3个县的大批居民撤离，野火的原因还在调查之中。这个周六是9月第四个星期六，是美国公共国土日。当天国家公园门票全部免费。当天国家公园欢迎游客在公园内参加义务劳动活动，参与者将得到另一次免费门票的机会。下一个国家公园免费的日子将是今年11月11号的美国退伍军人节。KPIX5 首先爆料称，湾区捷运 BART 通往圣荷西的延长线承包商用二手部件代替新部件。 BART 表示这绝对违反合同，并称要调查这种违规行为。目前发现部分网络交换机使用了二手的设备，而且这个承包商在南湾 VTA 的新建铁路工程中也被发现部分使用了二手设备。如果要更换这些二手设备，可能需要一个月或更长的时间。南湾 VTA 项目因此已经推迟到2019年开通。新唐记者马健、于伟综合报道。美国要求2家中共官媒登记为外国代理人。
根据《华尔街日报》报道，美国司法部已要求两家中共官媒在美国注册为外国代理人，以此遏制中共的政治渗透。《华尔街日报》披露，美国司法部要求中共官媒新华社和中共央视的海外平台中国环球电视网注册为外国代理人。按照美国1938年通过的《外国代理人登记法》，任何为外国实体游说或公关的人都必须向美国司法部登记。记者这个是新闻行业，但是 propaganda 就是宣传机构，就中共的首先它是个宣传机构，它出来不是为了客观报道，它是替中共做宣传的，他们是代表官方的意志，以官方的意图在美国行事，所以理所当然的应该登记，但是他们并没有登记。我想美国司法部最先盯上这两家呢，是因为他们直接以美国人为目标受众，用全英文呢在美国平台播出，直接用中共的意识形态和党文化来影响美国的文化和政策基础。美中经济和安全审查委员会在2017年度报告中指出，中共海外的官媒不仅替中共宣传，其工作人员也进行情报收集和信息战，一手宣传，一手收集情报，然后当然他还有其他一些作用，这个在中间这个替中国政府穿梭当掮客或者是什么代理人，整个的颠覆了这个文明世界所定义的媒体和记者这些概念。在这个时候的话，实际上间接的说，他们是对美国社会的一个颠覆，美国的确是应该采取相应的行动的时候了。登记为外国代理人将产生实质的影响。视频网站 YouTube 已在新华社和中国环球电视网的节目下方提示观众，这些宣传机构由中共政府全部或部分资助。同时，外国代理人需定期向美国报告财务状况等信息。另外，俄罗斯 RT 电视网去年登记后，失去了美国国会的采访资格。以媒体身份采访美国议员和官员的权利也受到限制。美国呢是法治自由社会，即使登记了，他们的正常报道活动呢也不会受影响，只是可能很难再进入一些安全级别和情报价值较高的场合。这个举措呢是一个重大的进展，标志着美国在文化领域也开始弥补国安的漏洞，防堵中共已持续多年的渗透和超限战。中共外交部19号宣称，美国不应设置障碍，影响其官媒在美国正常活动。但美国国家民主基金会去年12月发布报告指出，中共施行双重标准，在国内设置障碍，限制外国媒体，在国外却利用民主制度的言论自由，让其官媒大举扩张，影响他国的政治和文化。据美国国务院2011年的数据，从2006年起，平均每年都有600到850名中国人持美国发放的国际记者签证进入美国，但中共只允许两名美国之音的记者常驻中国。新唐记者林兰，纽约报道。面对港府及北京的威权管制，近日，香港前政务司长陈方安生呼吁港人要力抗政府恶行。前政务司司长陈方安生日前在公民实践培育基金举行的论坛上发言，他表示以往港府会尽力游说议员支持政策，以理服人，批评现今港府以票数压倒一切，硬推不受欢迎或未经仔细审议的政策或条文是大倒退，但他对未来仍很乐观，呼吁港人要抵抗政府恶行。我相信香港的核心价值是不会崩溃，但是呢，我们是仍够要努力，我们每人要做好我们的本分，坚守原则，本着良心做事，力抗政府侵犯公众利益的恶行，要求政治领袖开诚布公、透明问责、尊重民意，这个是香港人应得的。前立法会议员吴霭仪则认为，民主派要守住道德尊严，虽然北京不愿取消功能组别，但民主派仍可以一个个拿下议席，为民主运动打下强心针。新唐人记者林秀仪在香港报道。第八届全世界中国古典舞大赛初赛结果出炉，由本台主办的全世界中国古典舞大赛周三进行了第一天的初赛，来自世界四大洲十多个国家和地区的将近60名选手在舞台上一展身手，来看一下初赛的比赛情况。音乐响起，凌风飘舞的仙子，忠义千秋的英雄，选手们在舞蹈中用心演绎。
来自澳大利亚的周瑞第一次参赛，他表示穿上演出服后，感觉自己似乎已化身少年康熙，平息纷乱，去除奸臣。When I first started, it was very hard because I didn't know too much about the character. But after reading and watching videos of the character, I got to understand more. So it helped me through my heart to express how the emperor would have felt. 来自美国飞天艺术学院的刘新龙，刻画的是三国时的关羽。从小在西方社会长大的他，为中国古典舞的博大深深吸引。Classical Chinese dance dates back, like it has like 5,000 years of history, so it's like it's really deep and rich with like, yeah, with culture and like, I guess it's something you can't really find nowadays. 16岁的周正业表示，学跳中国古典舞的过程也是他人生成长的过程。跳舞毕竟也挺苦的，有时候压腿啊、哭啊什么的。但是就是在这种磨练当中，我觉得我比以前刚开始跳就是忍耐力可能提高了一点，觉得哎，现在一点小事情不会就没事妈妈哭啊什么的，就觉得自己更坚强、更有独立性。第二次参赛的杨美莲说，学舞曾遇到瓶颈而沮丧过，但是修炼法轮大法帮助她克服了一道道成长上的难关。And what's helped me a lot is my cultivation, because I'm a Dafa practitioner, and cultivating really helps me be at peace with myself to understand these hardships are, they help me, and they'll help me improve. If there wasn't any hardships, I wouldn't be able to improve. 新唐人舞蹈大赛的宗旨是弘扬纯真、纯善、纯美的中国古典舞艺术，将这种优秀的中国传统文化推向世界舞台。经过一天紧张、竞争激烈的比赛，总共有50人入围周四的复赛，周五的决赛将在曼哈顿的翠贝卡艺术中心对公众开放，可在网站购票。新唐人记者安心、奥利弗，纽约报道。周三，第八届新唐人全世界中国古典舞大赛初赛在纽约举行，来自世界各地的舞蹈人才齐聚一堂，带你走进他们。今年的全世界中国舞大赛初赛，有来自全世界十多个不同国家的60位选手，他们将所学的中国古典舞技艺在大赛中淋漓尽致地发挥，展现不凡的身手。青年男子组参赛者之一的陈博维是上一届中国古典舞大赛的金奖得主。每次办，我每次跳，每次练习，我都会提高到一个程度，一次一次经过这个初赛、复赛、决赛这样子的舞台去磨练，对我个人来说是一个提高。他这次表演的剧目主题是《餐馆的小伙》，是他第一次自己编舞，与往年的英雄主题不同。他想挑战更细腻的表演。他起床，然后他是怎么开门，去说哦，客人来了，请他进来，然后甚至服务给他菜、擦桌子，这些很细节的东西。一开始我编的时候并没有，就是特别多细节，就是很大概。然后后来老师就跟我抠，然后就说，真正的细节才能打动人，所以我就是一点一点去琢磨，然后去想说，店小二就像我们平常生活的，只是我放在舞台把它更大化，就是把它表演放大了。青年女子组参赛选手之一的黄玲杰，这次她自己编排的舞蹈叫做信，全是在中国受到迫害的法轮功学员，面对险恶仍然不屈不挠、坚定信仰的精神。以往不同的就是我想要挑战的是说，不是在舞台上演说纯粹的只是剧情的发展，而是说表达一种大法弟子内心的情感的抒发。就像很多中国大陆大法弟子吧，他们终于踏上了那一步，然后在天安门上面打开了横幅，就是那一下他们突破的那一下，我想要在舞台上把他们表现出来。新唐人全世界中国古典舞大赛宗旨是弘扬纯真、纯善、纯美的中国古典舞艺术，选手们对此深有体会。古典舞就是中国五千年的精华，这个舞蹈大赛可以让更多人知道，甚至西方人可以知道真正的古典舞在哪里，然后是怎么展现的。9月20、21日两天还将举行第八届中国古典舞大赛的复赛和决赛，选手们的表现令人期待。新唐人记者王于鹤、奥利弗，纽约报道。人生如戏，前电视台记者助人也助己。
前 NBC 电视台湾区新闻华裔记者庄顺廷曾经报道过一位患者与癌症抗争的故事，没想到三年后自己也得了相同的癌症。接着就来了解一下这位前电视台记者助人和自助的故事。庄顺廷是 NBC 的前华裔记者，十多年的工作中，从火灾现场到社区话题，他曾采访了上千个不同的新闻事件。然而他却说并不喜欢这些车祸等新闻报道，他更希望报道一些突出人内心世界的新闻故事。2013年，他报道了一名女子如何面对癌症的故事。这名女子患了一种名为非霍奇金淋巴癌的癌症。庄顺廷讲述了患者如何面对自己和年幼儿子的故事，然而却没想到三年后庄顺廷自己也得了相同的癌症。在癌症当中的痛苦和挣扎让他萌生了希望帮助更多人的想法。后来他成立了 One David 的网络平台，专门帮助患癌症的人们，帮助他们在对抗癌症中寻找力量，获得平静和对生活的可控，走过这段黑暗的时光。如今庄顺廷已经战胜了病魔，他更多的投入到 One David 的平台，希望有更多人从中受益。新谈记者景亚兰综合报道。全球最惊险的自行车比赛正在英国威尔士达菲峰谷举行，一起来看一下著名的红牛硬线比赛。下山坡度大，道路窄，崎岖陡峭，跳台距离远，巨大的落差充满挑战，这就是威尔士山谷中的车道特点。近日，这里举行了第五届红牛硬线下坡比赛，被认为是世界上最艰难的山地车比赛之一。选手阿瑟顿在之前练习时拍下了一路上的惊险，当阿瑟顿跳过第一个跳台时，他的嗓音发颤，说道：我还活着。最后一跳最为惊心动魄，因为跳板和落地之间的距离有65英尺，足足可以放下两辆大巴。本来是个拼时间的比赛，但是看着年年都有选手摔得头破血流，现在大多参赛者已经把能顺利完成比赛当做了胜利。新唐记者王雨音综合报道。新闻就到这里了，感谢您的收看，再会。